吃一些芋泥甜品系列。今天吃芋泥系列，先吃一个雪媚娘。
肉松盒子。与你寻觅鸟，糯叽叽的还能拉丝，小姐姐家的雪媚娘每一个都做得邦邦的，特别饱满。我去找口水喝。小花图案的设计也是用心了，哈哈，小布丁上楼太可爱了。
面是芋泥。太绝了，这两个。洞洞稍微有点坏了。
芋泥小蛋糕。蓝莓小蛋糕。